武陵源東門有一座氣勢非凡嘅寶塔門，入咗呢道門就係張家界國家地質公園嘅核心景區。天子山。從東門入，坐天子山索道上山，再坐園區車到賀龍公園。天子山原名青岩山，位於湖南省張家界市武陵縣。因為宋代土家族領袖向大坤率領當地農民起義，自稱天子而得名。天子山從東邊天子閣開始，西至將軍岩，南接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。綿延盤繞近40公里，最高點海拔1262.5米。喺呢度有機會欣賞到雲霧、月夜、夏日、冬雪4大奇觀。億萬年前嘅天子山係一片汪洋大海，後來經過複雜而漫長嘅地質過程，最終形成咗神兵聚會、御北風等奇異嘅地質景觀。賀龍公園。銀杏葉喺秋季變黃嘅主要原因係光合作用嘅變化同葉綠素嘅分解。銀杏樹係落葉樹，秋季係佢哋準備進入冬季休眠嘅時刻，因此一入秋，銀杏葉就會因為呢啲生理變化而變成美麗嘅黃色。北風。天子閣。天子閣位於天子山景區內公園東200米處嘅山丘上，係一座6層4重檐穿頭式仿古樓閣，閣高30米。喺呢度轉一圈就可以欣賞到360度全景。賀龍元帥銅像。
家界。楊家界得名於楊家將嘅故事。相傳北宋楊家將為圍剿向王天子，曾喺天子山安營紮寨。後來因為戰事曠日持久，楊家就喺呢度安家落戶，並繁衍後代，使呢度漸漸成為楊家界。楊家界風景區位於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西北部，東連袁家界，北臨天子山。楊家界擁有以楓牆為代表嘅地質景觀，係森林公園內唯一一個需要徒手爬山嘅地方。楊家界境內溝壑縱橫，溪水長清，植被茂密，森林覆蓋率達95%，負氧離子含量高，空氣異常清新乾淨。主要景點有烏龍寨、天波府、天然長城、空中走廊等。天然長城。從景區入口到楊家界景區嘅路途大多係山路，部分路段較為陡峭。如果選擇徒步遊覽，需要有一定嘅體力準備。部分山路比較崎嶇，尤其係雨後可能會較為濕滑，需要特別小心，避免快步行走。有啲步道邊緣係懸崖，行路時要保持穩健，避免靠近邊緣。遊客可以揾轎夫抬轎，價錢比較貴，因為轎夫係按照路程嚟收費。
一步登天，坐落喺海拔1130米，有32節鐵梯可登到峰頂。一步登天，峰頂平坦，長5米，寬4米，有鐵欄杆圍住。台上有超過20株球曲嘅松樹。登上山峰向東望，可見七道坪層次分明，東南方向可見黃石寨、龍峰崖。空中走廊。空中走廊南側係懸崖峭壁，深不見底；北側石壁高達50米，抬頭亦見唔到峰頂。
家界。相傳後唐時期，黃巢起義失敗後，朝廷為咗徹底肅清亂黨，四處張榜捉拿義軍。黃巢手下有一位袁姓將士，為咗躲避追捕，就嚟到呢片遠離塵世嘅深山野嶺隱居。佢喺此結蘆葦舍，墾荒種糧，並以自己嘅姓氏為呢度命名，叫做袁家界。百元大鈔背景。袁家界位於森林公園北部，面積約1200公頃，海拔1074米，南北狹窄。故有48里袁家界係鑲嵌喺武陵源核心景區嘅一顆明珠。哈利路亞山。電影《阿凡達》入面嘅潘多拉星球有大量原型係來自呢個地區。迷雲台。小蠻腰。